全军下半年新兵运输工作陆续启动，连日来各地纷纷开展欢送新兵、疫情教育等活动，进一步增强入伍新兵的自豪感、荣誉感和使命感，帮助他们迈好军旅生涯第一步。携笔从戎立青春，热血报国赴军营。在湖南长沙、怀化等地，军地联合组织新兵欢送大会，新兵身披绶带，胸佩红花，怀揣献身国防梦想，奔赴心之所向的军营。我们进入部队以后，一定会努力学习，刻苦训练，尊敬领导，团结战友，为祖国，为人民，站好岗，放好哨。在湖南湘西十八洞村，村民们擂响苗鼓，唱起苗歌，用舞龙舞狮、吃百家宴等苗族当地特有的方式，为参军入伍的两名大学生新兵举行了一场特殊的送兵仪式，送上家乡的期望与嘱托。今天特别的感动，大家都来送我们，我到部队之后一定会好好加油的，为国家国防事业做出贡献。在辽宁省铁岭市，200多名预定新兵在雷锋纪念广场上整齐列队，接过象征荣誉和使命的新时代雷锋传人锦旗和雷锋纪念章，在家乡父老的见证下，迎接属于他们的光荣时刻。入伍后，我也要积极做雷锋精神的继承者、践行者和传播者，在绿色军营中成就自己的精彩人生。在山东省东明县的新兵欢送大会上，100多名小学生为每一名预定新兵送上了精心准备的礼物，分别是一小瓶来自故乡的沃土和一份学生们亲笔写下的祝福，希望他们不忘家乡的哺育之恩，在部队安心服役，刻苦训练。我将牢记家乡人民的嘱托和期望，在军营中刻苦训练，努力学习，积极进取，为保卫祖国、建设国防贡献自己的青春力量。许多地方还为预定新兵送上了一场场精彩的文艺演出。在山东青岛、河北张家口、安徽萧县四县等地，军地多部门联合，用丰富多彩的文艺节目为即将开启军旅生涯的新兵们送行。进入军营后，我将不忘初心，牢记使命，刻苦训练，早日成为一名合格的军人。对于预定新兵来说，走好军旅第一步有着非常重要的意义。在吉林长春、江西泰和等地，当地兵役部门组织预定新兵开展全封闭军事化管理的疫情教育，帮助他们早日完成从地方青年到合格军人的转变。真正的明白了，没有强大的国防，就不可能实现强国的伟大目标。我们青年人就应该到部队去，为保卫祖国贡献力量，